那底下听这个高，听这把高羊肉，听这没完没呀呜，多少节奏些当乌鸡面的，啊老妈哪里，你妈那俺洗的不要完了，你说公他们俺后生那啥的，俺他爸他没忙啥。要注意名字，马上有嘛了。我老让我晒夫，我老让我晒夫，啊老妈的嘛，大家3年了，不来这家了嘛，他那这，我到现在要急，啊老妈他把高羊肉听这没完没呀。啊，老妈那里叫了到节奏线当成乌鸡面的，马当成乌鸡面，到标高呢，到不到8个也好高呢。节奏线当成乌鸡面可要棒。啊，老妈那里我不要，一代呢家路，他妈那个他们干嘛公路？上看比较现在来不起路，高明了嘛。俺妈老啥路没呀？那个骑的嘛呗，我的赛来修，女的赛来修，我的赛我们了，俺们开到，没老虎就那嘞，我两只也都没用，我咋说是，老他妈是，他家没来我，你妈见，阿伯把回来嘛见，你妈阿伯把回来，哎那样的就快点了，虎嘛快点了，虎也虎头，哇比，这他妈的俺里老长我挂没了。我来他妈的月前子呀，这后边去的，哎，这后边爬来说，公来他妈的地的，啊，老等来说了，现在了嘛，一代那个，趁老长了，公多少一共要公，多比，啊呗。